今天啊，有羊毛可以薅啊，平台给的这个任务，看看今天能不能跑个11单啊，多赚个14块钱饭钱啊。去年开始送外卖的时候，常来这个美食城，这个美食城现在商家也变得非常少啊。我现在也不剪辑，一镜到底，带大家绕一圈啊。北京的龙脉，众所周知的南端，就是这个城楼。所以从这个永定门这条路啊，一直往北面走，前面就是北，就会到故宫博物院啊，就是紫禁城啊。现在到9:10了啊，人已经到了丰台这个政务中心了啊，准备来这边图书馆干活。现在已经开门10分钟了啊。不知道一楼还有没有位置？用跑的，小跑。哎呦，有位置！太好了。今天啊，有羊毛可以薅啊，平台给的这个任务，跑6单的话给6块啊，跑11单给奖14，跑14单给奖23，跑18单的话给奖励54元人民币啊。所以呢，我今天呢就要不同于以往啊，以往的话可能是11:30开始起来送啊，今天呢10:44左右我们就可以提前上线啊，看看今天能不能跑个11单啊，多赚个14块钱饭钱啊。14块差不多也是早餐钱啊，这个时候应该已经没下雨了吧？到外面冷不冷？今天天气非常阴啊，阴阴的天。现在到和盛广场这边哦，好几个骑手在这边等单。上线了8分钟啊，平台没有单，给的这个时间点有那个活动啊，但是实际上有没有单倒是一回事啊。现在时间已经来到了11:05了，上线了20分钟，一单都没有。哦，我转移了位置，跑到那个16中地铁站旁边，平时取餐的地方嘛，所以在这边再等一下，看有没有好一点结果。看来今天拿的那个奖励应该是拿不到了。现在伴随时间来到了11:40，我来到了千百家美食城啊，取第一单，目前平台只给派了一单。说实在的，其他也给我派其他单啊，但是全部都是往南走的，我就不太想往南走啊。这种单跟网友说过了，有去无回的啊。饭桌啊，天天来这里取74号。今天中午出来送外卖，其实还是有点失落啊，因为我从10:40的时候我就从图书馆出来了，然后打算比平时多送1个小时，差不多吧，至少50分钟，一直到11:10，平台一直没来单，我就想11:10到11:30这段时间估计单也不多，平时都是11:30开始送，我就凑了20分钟去。吃了一个饭，所以呢，此时此刻只拿了一个单啊。今天也别想着要做什么这个平台的这个任务了，应该是完不成的。到12:30之前再取5个单，一共6个单是比较困难的。不过就大概是这样子吧，我们就跑中午，反正就是兼职嘛。既然没有办法得到一点便宜，那就是改变一下自己的心态嘛。既然现在这个情形已经发生到如此了。那我们就先把这单给送了，看平台还有来哪些单，啊，看平台怎么安排，就是在我们兼职的这段时间里面做好自己的事情。哎，又讲大道理，烦人。开始送餐了啊，一单起送。
这几天啊，中午就出来送外卖，然后刚好是秋天。秋天虽然外卖订单不多，因为这个天气相对来说比较凉爽舒适，但是呢，景色也是不一般呐、啊。看到现在的那个树上的那些叶子呢，慢慢的就是绿色慢慢变成黄色了，有没有？尤其是这棵，所以呢，尽可能的带大家去多感受一下北京的春天吧，接着吃外卖。送餐的路上来到原汁原美食城啊，去年开始送外卖的时候常来这个美食城，这个美食城现在商家也变得非常少啊，我现在也不剪辑，一镜到底带大家绕一圈啊。你看什么？那好几家都没开。阿胶魂啊，48。检测已到达阿胶魂麻辣香锅，请回复确认。啊，这还有另外一边。这是美食城。出去了，再去取第三单。向南出发，随后右转，右转。我们来李记白水羊头烧烤烧饼羊汤，取他们家的一号。来，就这里。检测已到达李记白水羊头烧烤，请回复确认。一号，愣了一下啊，头一回来他们家取餐，感觉也不像是专门干外卖的啊，因为现在中午的时间，很多人都出到七八十单了，他们这是第一单，这代表说没有为了送外，没有为了外卖平台卖得更便宜啊。好，三个单啊。现在来到这条路了，前面是南二胡同，再往前走是一个叫永定门的啊，顺便就跟大家做个向导啊，就是在这条路上呢，就是北京所谓的一个龙脉，就是中轴线的南端有一个叫做永定门啊，寓意着永远安定。明清时期的这个城门啊，城墙，这个建筑呢是后来才修的啊，因为原本的这些古迹啊，很多都已经损毁了。这是后来，我不知道，我觉得我个人认为可能是为了要搞纪念吧，搞纪念，再搞了一栋。等下靠近一点再给大家看，有看到吗？啊，这个朝鲜坊这栋楼，永定门，北京的龙脉，中轴线的南端，就是这个城楼。所以从这个永定门这条路啊，一直往北面走，前面就是北啊。就会到故宫博物院啊，就是紫禁城啊。但是我们是来送外卖的啊，我们还是要按照我们送外卖路线走。走，往旁边绕了，准备去天坛的医院了。来到这个是北京天台府华医院啊。喂，你好，外卖，给你放哪里啊？放那个外卖有个架吧，是不是？什么东西啊？外卖有个专门放外卖的架子，那会儿医院门口。哦，有看到了，看到了。啊，谢谢啊。行，好好好，那给你放到这里了啊。好啊。这是医院呢、啊。
羊汤。嗯。门口的柜子，门口哪有柜子？13、14。那这里。现在就是在北京的二环内啊，天圆地方啊，就是天坛，就是圆形的一个坛，以前古代皇帝祭天用的啊。地方呢，就是地坛啊，在北面啊，啊方方正正的一个坛啊，以前古代皇帝在祭祀地的啊。北京的二环内啊，是不太被允许盖那种高楼的啊，所以呢，就可以看到这个里面的房子都是矮矮的。然后特别多胡同啊，胡同就是巷子的意思啊，巷弄。这边是天坛西胡同，右拐往北啊，路过了啊，天坛公园啊，古代皇帝拜天的地方的一个西门门口啊，现在很多游客出来了。好位是因为今天单很少啊，然后刚好这几个单都路过这个。景区附近啊，所以才跟大家介绍一下啊。然后有网友说我这个送餐跟拍视频那个耽不耽误时间哦，那你得看订单急不急啊，单要特别多的话那我基本上就不怎么拍了，那单要是少的话啊，跟他聊个天讲话倒是无妨啊。汽车集团啊，对对，这就这个是吧？对对对对，哦好，谢谢啊。送第三单啊，今天光带大家看风景的啊，不过这个天气由阴转晴啊，然后好就这边看一下风景，心情也好多了啊。哎，少赚一点吧。是不是这里啊？喂，你好。喂，你好，给你送上来了。哎，好嘞，坐到电梯右手边。啊，到门口了。来，好，谢谢啊，中。现在来到和生广场啊，今天只送了三单，带大家逛了一下北京。然后现在没单，这附近转一下吧。啊，再没单我就下班了，我就赶紧回去休息一下，接着下午的干活了，回图书馆。左边这边好多骑手在这边休息，有没有？回图书馆了啊！好，去充电吧，把电动车。充1块钱的就好了啊！确认充电，来电了啊！现在时间5:03，从那个图书馆离开了啊，那准备来牵车回去了。好、哦，谢谢啊。买的西梅，这个生态吧。这生态有点软啊。嗯，就要这个。多少？4块啊。谢谢啊。好，今天的这个收入呢是62.9，就跟大家聊那么多，感谢大家收看，下期见，拜拜。